昨天和一个上海的朋友聊了一下，可以告诉大家的是，2026中国的经济将加速崩盘。有意思的是，并不是说我这个朋友和我的观点完全一致，实际上我朋友和我的观点是完全相反。他也是美国留学工作，而且是不错的学校，非常不错的工作，然后再回到上海。他是不支持川普的，一直不支持川普，而我是一直支持川普的，或者说他是比较偏向左一点，那我是偏向右一点，但不妨碍我和他成为朋友。所以有意思的就是昨天晚上的谈话，因为好久没有联系嘛，所以我就问他，我说我觉得中国的经济应该是完蛋了，然后他说没有啊，他说不会啊，他说换个人就可以了，意思也就是说把习近平换掉，中国还是有希望的。那我说应该不是吧，我说现在中共已经进入到了沉船模式，也就是说中共知道这个船已经被他们筑的千疮百孔，必定会沉掉，所以现在中共趁着船还没有完全沉的时候，他们看到底部已经漏水漏得无法弥补的时候，中共还要在船的上层进行最后的收割跟抢劫。船沉了之后，中共至少还能收割到几个救生艇、救生圈，还有几块木板。所以我说中共其实已经经济进入到了沉船模式，怎么可能换一个习近平就能扭转呢？整个世界对中共国的看法已经完全意识到，中共的模式就是欺骗模式、不可持续模式、偷窃模式、撒谎模式、不认账模式，签了所有的合同，瞬间可以成为历史文件模式。我说这个怎么可能换个人就把经济给救起来呢？那他没有直接回答我这个问题。他说中国现在买 AI 硬件crazy 很多很多，拼命在买。我说是啊，那除此之外呢？我说上海现在人多不多？这个时候他就开始不得不面对事实了。他跟我说他住的那个地方因为比较靠近南京东路，比较靠近外滩热门景点的地方，他说他住的地方还行。我说当然行了，那些人都是来看一眼不消费的。他同时也承认到其他地方确实不太行，人比较少。然后他又跟我炫耀，他说现在在上海东西多便宜啊，吃饭多便宜啊，喝咖啡多便宜啊。虽然星巴克的馥芮白还要38块，但是你随便在 App 上找个什么折扣券，一般20就能拿下。我说是啊，我说这样你还觉得经济行吗？然后我朋友觉得好像没法说服我，他又跟我说，他说你知道吗？现在新天地附近的新的楼盘，什么上亿豪宅、3亿豪宅推出就被卖完，意思就是说有钱人很多。我说真的吗？真的吗？我说有钱人不是已经逃离中国了，就是已经被套在里面无法解脱了。比如说像王健林之类的，你说王健林是不是亿万富翁？maybe 存款也有1万吧，但是他的这个债务远远要超过他的存款的。所以有些所谓的有钱人都是假的嘛。而且那些楼盘几亿的，新天地附近新楼盘，我说那个名字叫做翠湖几期，因为新天地旁边有一个小小的人造湖，很小很小了真的就是像个臭水塘一样，真的像个臭水塘一样。但是在上海市中心有这么一个臭水塘呢它水不臭的时候就还行旁边还是一些老建筑翠湖有个1期2期还行。我说现在的翠湖4、5、6、7、8期离翠湖是不是有3公里远呢？都是卖个噱头而已。我觉得我朋友呢，他也不是要跟我硬拗他其实心里也是认可我说的很多现实。因为他也说到现在很多所谓的风貌别墅，我说风貌别墅完全就是个骗局嘛。风貌别墅的根本目的就是圈地，因为你把这个地圈了之后，你不能荒在那边不造中国人再笨呢也要抗议是吧？你把我这个赶出去，你不造这种很 cheap 的，造价很便宜的，没有一棵树，没有1寸草皮的风貌别墅，其实就跟以前圈了地造一个高尔夫练习场是一模一样。其目的就是圈地，至少表面不荒着，等将来经济如果可能好那么一丢丢，他再把这个地卖给开发商也好，卖给自己人也好，卖给李嘉诚2.0也好。所以朋友们
我跟我朋友聊完之后，那就更加明确了一点，这个中国经济在今年的2026年将加速崩盘。中共在沉船计划当中，他为了钱去维持他的独裁机器，他已经根本就不演了，根本就不装了。上海的 Sam 超市里面卖的松子枣泥糕里面吃出了人体的牙齿，因为看起来是全素的松子枣泥糕用上了尸体的油，人的尸油。上海现在有一个医院，解放军医院，有网友拍视频说里面进行非法人体器官买卖。非法，什么叫非法人体器官买卖？这个也算是比较好听的，本质就是残忍的活摘器官买卖啊，都在上海发生了，全部在上海发生了。因为我朋友呢，他也就是在上海的活动圈也不会特别大，所以整个聊完之后，那我们其实结论都是心知肚明。朋友们，2026的中国经济会加速崩盘，直接加速崩盘。当你没有钱的时候，现在又陷入了通缩。在通缩的时候，你没有钱，至少还有一部分人觉得说能够忍一忍啊，我把我的开销降一降，能忍一忍啊，因为吃饭也便宜嘛，房租也便宜。但通缩之后，紧接而来的就是金融海啸，叫做恶性通膨。20多年前有一场东南亚的大海啸，在泰国把度假胜地全部给淹了。海啸来临之前，它就是先退潮，潮水退了，海底都露出来了，大家就说，潮水退了，我可以去捡鱼了，我可以捡贝壳了，还在那边开心的捡。但是没有多久，海啸就来了，不光淹没它曾经的海水的海岸线，它还会冲到岛上，把泰国的度假村通通给淹没掉，死了很多人。中国现在的经济就是海啸退潮的时候通缩，那什么时候恶性通膨，也就是金融海啸要反扑的时候要来呢？时间点很难预测，但是随时可能发生。而那个一旦来的话，我想中国的所有人，包括现在极少数，不管是真的认为上海好，还是假的认为上海好，包括这些人在内，所有人都会深刻的意识到海啸之后才是真正的残忍。那今年的经济会坏到什么样一个程度呢？去年是房地产崩溃元年，去年之前全国还觉得说可能买房子还有涨的机会，要不要买？而去年是整个中共国全国包括上海都在想，我赶紧卖吧，我能不能卖得掉？这个是一个根本性的转折，所以是中国经济崩溃的元年。今年的房地产只会一路阴跌走低，看它跌得快还是跌得慢。现在是2026年初到2026年底，房价至少再跌掉30%，在现有的基础上。如果通缩一直在的话，虽然恶性通膨还没有来，有些人还能靠苟活、靠省钱去维持他的一点点最后的尊严，但是通缩中的那些东西都是有问题的。预制菜里面去查一下人的 DNA 有没有，是不是每个预制菜都有，是不是素的预制菜也有，你吃下去的是牛肉火锅吗？是牛肉吗？四川的牛肉火锅里吃出一串假牙。因为通缩的时候，整个食品供应链每一道供应链每一个环节它都要省钱，它为了省钱不光用地沟油因为现在有比地沟油更便宜的东西，叫做火葬场的尸油，还有比1块钱1斤的猪肉更便宜的肉那叫人肉。早就查出很多的人体 DNA 在中国的食品当中，包括出口到韩国的，美国应该也有，只不过呢，出口到美国的中国食品吃的那些人呢，都是中国人，不管他持有中国护照还是美国护照，这些都叫做中国人，叫做持有美国护照的中国人。这些人呢都是小众，他们也吃得开心，所以没有人去查，是吧？如果说你有个出口到美国大量的食物是美国人要吃，那一定早就查出来里面有没有东西了。所以中国今年的通缩，如果运气好，怎么说呢？也不能叫运气好，它如果持续时间再长一点，那么最后那些中共国的侥幸族
怀有侥幸心理的人们他们觉得日子也许还能再过一过。我朋友昨天跟我说一句很有意思的话，他说现在房子便宜啊，以前2000多万的豪宅，现在只要700、800万就能买到了。我现在可以买房子，因为上海话呢，买和卖是一样的。所以我用英文问他，我说你是说 buy or sell？ 他意思说是 buy。我说你还要买房子吗？因为我想问他是你那个一套豪宅有没有卖掉？他说他没有卖掉，他不会去买的啦，他也没有这个需求啦。我朋友代表着在中共国内，在上海，在中共国内最后的抱有一点我认为是不切实际期望的人群，日子还能过，维护着他们最后的尊严，用的油都是进口的油，有机会呢就买进口的牛肉吃。但是我能看出来是，正因为这一场对话，让我更加确定，今年中共国经济只会加速崩盘。上海之外的3、4线城市惨不忍睹，上海的郊区也是惨不忍睹，在上海的外来人口更是惨不忍睹。只不过有些人也许不愿意去看，那不看并不表示经济会好。如果幻想着换个人吧，换个人做，习近平下台了，胡春华就能妙手回春吗？只要是共党的头目，只要共党的头目没有进行真正的政治体制改革，那他们都是属于集权者、独裁者。因为共党本身就是集权党、独裁党。所谓改革开放20、30年，只不过共党暂时按下了他们的文革基因、杀人基因、吃人基因，并且用所谓的繁荣掩盖上了一层面纱。当这个面纱欺骗不了世人的时候，当这个暂停键再也按不下去的时候，中共的獠牙又露出了。因为这个本来就是他们的真面目。